来继续来看新北市一个19岁少年呢，走到银行做一届要来领51万，行员感觉怪怪，惊伊去互骗去，随着通报警方。一个女警来到位，开始甲追问，问到尾啊，骨卡搜出来了。原来这个少年呢，本身就是诈骗集团的车手，马上就去互砍起来了。 即摆诈骗集团实在愈来愈多。来甲看新北市这名男子来银行一困头啊，就要提领现金51万。校员惊伊去用骗去，赶紧找警察来，果然互发现这有问题。你这么多钱到底要干嘛？啊，你这么年轻在做松头买卖？警员这个追问代志，煞愈讲愈唔细细。你让我看一下松柏买卖到底是类似什么样的东西呢？小猪的，然后让它变大。我是买这种大颗的。警察看了才发现，这名男子才19岁，讲是咧卖手啊的，但是看伊的行，阁真紧张，阁一直敲电话在找朋友。可是可以借我看一下啊，方便吗？可能不太方便。一下讲伊钱是卖手啊赚来的，一下讲伊跋筊输赢的。原来男子手机拿的根本就是咧讨救兵。手机拿来甲看，对话显示嫌犯讲小等的，即马有警察。对方原来无咧讲，马上登线将伊直接放生，根本就无要插伊。 连人带现金全部互带回警察局。男子事后才承认家己是咧做车手的，方要求来银行就要领钱出来，就会当分所费互伊。想要到拄着这名女警，原来真厉害，一直咧追问甲伊挡袂牢。若要钱无赚着无担紧，即马阁爱互依照诈欺洗钱的罪嫌移送法办。